参观这个墓地的外国人是需要买票进入的，他们不接受现金，只接受信用卡。我想原因可能是因为阿根廷比索的汇率实在是波动太大了，而且黑市汇率和官方汇率的价差非常非常之大，这是我个人猜测的原因哦。大家好，我是劳拉。如果你愿意，请让我带你去看一看世界上最美最美的墓地之一，位于阿根廷的 Cementerio de la Recoleta， 中文翻译是雷科莱塔公墓。它位于阿根廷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的雷科莱塔区，它是世界上最著名的墓地之一，也是布宜诺斯艾利斯最重要的历史文化景点之一。这座墓地不仅是许多著名阿根廷人的永恒安息之地，还是一座有着丰富建筑和雕塑艺术的文化圣地。哇，它这个是以这个为中心这么辐射开来的，那怎么办？反正别走乱了。这一座华丽的陵墓是 Justa Lima de Aducha 给她的丈夫 José Aducha 建造的。哇，这家的这个好干净啊！你看，这个上面还有那个玻璃窗的那种，可以透过光线。墓碑上据说是有共济会的标志，虽然并没有证据证明他们是共济会的成员。这位 Justa de Lima， 她是阿根廷的一位非常非常大的地主的女儿，他们家族非常有钱，而且他们的势力也很大。他们当时拥有阿根廷的好几个城镇，到现在为止还有一些地方是以他们的家族命名的。当然，这个墓地里住的最著名的是我们熟知的贝隆夫人，她是阿根廷历史上的重要政治人物，甚至有的人来这个墓地的主要原因就是为了来祭拜她。因为她的墓地是靠近出口的，所以我会在最后介绍她。哇，这个里面真的太漂亮了，顶上还有一块天主教的玻璃，然后这个烛台也是好精美，然后耶稣十字架，然后下面这两个棺材，这两个棺材是好精美呀做的。这里好像是骨灰盒，这里不是棺材。看，这里有一束不知道什么时候送来的玫瑰，现在已经干了。你看这种蜘蛛网，这个一看就是很久很久没有人来过的。这里也是很久没有人来过了。它这里那个地上还铺过这松枝儿，是不是松枝？是柏树的枝。然后这里有个楼梯下去，这个棺材也是布满了灰尘，它是用布盖着的，布上面全是灰尘。我的妈，这里还有一个小棺材。这个棺材也是做的好精美，跟刚才那个黑的是一样的，感觉里面好宁静啊，上面也透着光线，真棒。General， 这是一个将军的，这是一个将军的墓。哇，这种墓地我真的太喜欢了。你看那种小棺材，怎么会有这么小的棺材啊 ？Manuel Ocampo，1810至1895，这个人活了85岁。哇，这个有点古老了。啊，它这个是那种就是一人一格的那种，这个下面已经空出来了。啊，这个雕塑
住在这里的往生的这些人，大部分都是关于战争那个年代的哈。啊，这里是阿古斯丁的家族的墓，这个锁也没有生锈，而且这种玻璃还是一种圆的玻璃呢哈，应该不会太久远。你看这里是不是本来有个十字架被抠走了，或者就是这样啊？这个周边都是住宅楼，你说是这些高楼大厦已经把这个墓地围起来了。哇，这个就年代久远了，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些木头都已经褪色了。这个可能就是后人已经没有在阿根廷了。1927年。你说这两个是一家吗？我觉得是吧。啊，都一样，不通的吗？他是1927年就住在这儿了，后来可能后人就没有在阿根廷了，没有通着，这是有隔断的。你看就看得出来，反正已经没有人来这里维护了。这是圣地亚哥的，上面写着的他这是圣地亚哥的家族墓。雷科莱塔公墓占地约4公顷，它创建于1822年，距今已有200年的历史。那时的布宜诺斯艾利斯还没有发展成为今天的国际大都市。咱们想象一下，5.5万人生活在没有铺设好的街道、绿地，甚至连基本公共服务都没有的环境中，是多么的糟糕。为了改善城市环境卫生，布宜诺斯艾利斯禁止在教堂内或者是教堂附近下葬，于是就有了这第一个公共的墓地——雷科莱塔公墓。这个已经坏了一块玻璃了。这个人的雕像也在里面。哇，我发现阿根廷的这些雕像做的真的是太棒了，栩栩如生啊。乌拉圭的也是。这个人是哪一年住这儿的？63年。这个就是可能是我们这一路过来见到感觉有点最破败的一个了吧。这个绝对太老了，这个也不是很老，这个是1966年。怎么会这样呢？你看它里面还打了那些钢的那些结构给它支撑着，我感觉是不是这个做的不太好啊？你看它每个都有这种地下的这个通道，好棒啊！你看这个雕塑做的这个衣物的这种柔软感，你就感觉真想就是伸手去摸它一下，就感觉有那么柔软，实际上它都是石头的。这一位是著名的 Luis Ángel Filippo， 他是阿根廷的职业拳击之父，他被称为潘帕斯野牛。门口的雕塑是他1:1的等身像。雷克莱塔公墓的居住者名单读起来就像阿根廷历史和社会的名人录。这些家族在阿根廷的政治和社会中扮演着重要角色。这个墓地就比较老了，1936年。由于以前阿根廷的政治非常动荡，所以他们见证了阿根廷历史上的许多关键时刻。站着一个老太太，怪吓人的。漫步其中，您可以看到很多政客、军事家，甚至多位总统，当然也有诺贝尔奖获得者、文学巨匠、演艺界人士、科学家、体育明星，还有一些是悲惨死去的人。他们的离世甚至还引发了一些都市传说。这个很新啊，这是2019年的。这一位墓主人是我们逛到这里为止见到最新的，他的名字是胡安·戈比兰斯基，1923年7月23号出生在波兰。他是一位波兰裔的巴拉圭商人，个人经历非常丰富。1943年，他被纳粹逮捕，在监狱和集中营都待过。2战结束后，他就移居意大利，在米兰创业，在那里生产牙刷和销售厨房用具。1952年，他就移民到了巴拉圭，并创办了世界上最大之一的邮票印刷和硬币铸造公司。他
他是南美洲最大的波兰移民组织拉丁美洲波兰协会和组织联盟的创始人。他著有集邮和罗马教廷调解政策方面的书籍。他还曾担任波兰驻巴拉圭名誉领事和巴拉圭驻西班牙圣克鲁斯的名誉领事。他在当时和巴拉圭总统和教皇都有很好的关系。他在去世前是居住在乌拉圭的。2019年3月27号在乌拉圭的首都蒙德维迪亚去世，当时他是95岁，现在就安息在了阿根廷的这个墓地。这位墓主人的名字是 Rufino de Elizalde。 1822年 Elizalde 出生于布宜诺斯艾利斯的一个下层军人家庭。1862年的时候，他被任命为阿根廷的外交部长。1887年去世。这块牌匾是 Elizalde 的儿子做的，他是布宜诺斯艾利斯赛艇俱乐部的主席。这些你看，这个他是拉着窗帘啊，他是在那个门上挂了帘子，就是不让人看的。这个也是太高了，就不让人看了，我们就别打扰了。这个雕像有点吓着我，哈，特别是那个眼珠那块没有，才有点吓人。这个。哦，这几座都很大，旁边的这个也很大，这个也是个大的。这个豪华大墓的主人是马努埃尔·金达纳，他出生于1835年的10月，他曾是一位阿根廷律师、政治家，他担任过参议员、议长、内政部长，还担任过阿根廷大学的校长。经过多年不懈的努力，终于在1904年6月12号被正式选举为总统。那时的他已经快69岁了，在当时已经算是年纪很大了。总统才当了7个多月后，也就是在1905年的2月4号，阿根廷的一个叫激进公民联盟的政党发动起义，来势非常之凶猛。他们在阿根廷好几个地方都起义成功了。虽然不久起义就被平息了，但是由于工作压力太大，印达纳总统的健康状况就开始不太好了。同年的8月11号，在印达纳总统坐着他的马车去玫瑰宫的路上，一名来自西班牙的无政府主义者试图暗杀他。幸运的是，暗杀者的左轮手枪发生了故障，让印达纳总统当时躲过了一劫。但他却因此事健康状况开始迅速的恶化，没办法再继续工作了。1906年1月25号，由副总统José Figueroa Algolada永久接任总统职位。算下来，印达纳总统的任期其实才1年7个月。同年的3月12号，他就去世了，享年70岁。这里有很多很多的棺材。为什么总统的墓不好好的维护啊？这里我见到的就有1、2、3、4，第5，我见到的就有5个，下面我就不知道了。我觉得这一点不太好，我觉得他既然是总统，应该好好的维护他的墓，对吧？这座雕塑是法国艺术家莱昂的作品。就是这样直接展示了墓主人去世的时候的样子的雕塑，在这个墓地可并不多见。这座陵墓真的是太大了，我的镜头都必须要退后几步才能拍到它的全景。好了，那这一集我们就先到这里，因为有的平台不允许上传多于15分钟的视频，而这个雷克莱塔公墓真的很漂亮，我想跟大家多分享一些，所以我会分为几集来介绍它。谢谢大家的陪伴和观看，我是劳拉，咱们下集再见吧。